对，他们就是把它和在一起，然后加调味。你有多少是生抽？他们就可以搭把你当炒。为什么这么多？叫是。比较冷的，我感觉。你这是第一道嘛，哈？对，一道。OK， 那接下去哦。好，这样子，那个油会变很干净。那个很少，就是炸出来，你看那个就没有那个油泡味。那是怎样？先炸久一点，让那个油干净。你第二道回锅的时候就不能有葱了，因为会有水分。没有，这个是豆腐，这个豆腐。你就随时可以把它倒上，不要再。